really hard right now. 然后这边谢谢我们观众说要看比赛看通宵了，那我也会陪着你们通宵。UTG sounds reasonable. 那我们的 Lucas Greenwood 加注到了2.5个大盲。好，来送你了，第二枪。干嘛你这么冲动？那这边 Banka 在 Cutoff 选择跟注了一个7500 2.5 的 BB， 那我们现在我们的 Michael Soiza 这边 King Queen 应该会选择跟注。那其实有时候你会看到有些人拿 King Queen 选择再做一个3B 加注，就是再加注，有些人会选用跟的。其实这个 King Queen 它是不错的牌，可是你要看加注的人是什么位置。如果加注人的位置是比较靠后面的话，那 King Queen 可能很有领先对手 range 的范围，所以可以选择再加注。那如果你是一个对手对上 UTG， 这把是对上 UTG 的话，所以他选择一个他只选择了一个跟注，就是因为他的前面位置大部分手牌范围比较强，你这边 QK 去加注的话很有可能是落后对手的范围，所以这边 QK 选择跟注是相对来说是比较好。那在这一把打完，会有一个15分钟的休息时间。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的 Backup 选择在 IP 没有击中任何牌的状况之下，选择一个 Bluff， 选择一个偷鸡，他想要用这边用 Q9 直接把这底子拿下来。可是Michael， 我相信 Michael 心里也知道，就是 Backup 是一个打得比较松的玩家，那他的一个顶，他一个第二大的一个对子，应该不会这么容易的弃给他。我觉得很有可能会扛他两发，那如果他还敢打第三发的话，我相信 Michael 会盖牌的。可是如果这一发，其实这张五对整个结构来说并没有太大的影响，那 Michael 选择跟了这个 flop， 很有可能会再扛一发，然后在 river 如果对手真的最后一张牌还敢再打出来的话，可能就会放弃。因为其实说实在的，在比赛中真的要去偷鸡的人并不是这么多，尤其是连打三发的人。那我觉得这边连跟两发，那这边是因为我们是上帝视角看到这些牌，那他连打两发，其实在Backup 其实心里也想说都被连跟两发了，对手有 A 也不会盖，我这边怎么可以去 bluff？ 所以我觉得这边 Backup 很有可能是不会再继续投的，所以其实你要连续扛三发的打三发的 bluff 是非常非常的艰困的。这边要真的非常非常有种才真的敢打得出来，因为毕竟被对手打跟打了两发都被跟，对手很有可能有 ace。好，是我小看了我们的 Backup， 他真的非常的有种，被 IP 三发 bluff， 被。虽然可是这个被的 size 是有一点点小了。是一个很像价值下注的一个bluff， 可这边如果我相信，如果他有一个可以连打三发的手牌的话，是应该会是一个比较大的下注，因为毕竟你在那边能连打三发，你可能要有两对的以上的牌力，或者是有一个非常大的，也许是 AQ 之类 AJ 的牌，那。现在就是，就像我刚才讲的，很少人有人可以连打三发。我相信 Michael 也在想说，
他到底有没有办法能做到连打三发这件事情？可是因为现在这个 size 非常非常的小，他在九万多的底池下注了三万。OK，Michael 的 K 被打盖了，我们的 Bank 会不会开牌呢？啊，应该是被修卡了，被开牌了。啊，真的是出乎意料。